邓超孙俪结婚九年依然恩爱，爱情事业两不误的明星夫妻不多了。娱乐圈里对于明星夫妻而言，可能结婚之后还能依然恩爱的不多，往往几年之后就容易看到各奔东西。这主要是因为明星的事业给家庭造成了困扰，长期处于一种分别的状态，再加上娱乐圈的诱惑无处不在，尤其是那些名气比较响的明星更是容易经历这种考验。娱乐圈的明星往往成名之后就会出现这样那样的绯闻，回首望去，孙俪也好，邓超也罢，似乎在这方面都成了绝缘体。对此老海还是非常欣赏的。其实不光老海为他们感到高兴，不少网友对此也是纷纷表示，这二人应该算是娱乐圈里与绯闻无缘的明星，这也许就是让他们婚姻保鲜的另一个原因。